一个陌生男人来到一间毡房前躲避大雪，房子的女主人喊男人赶紧离开，因为家里只有小花一个人在家，马上暴风雪就要来了。男人求小花让他进去，你快走！要是再不走，我就叫他咬你！小花去房里给男人拿了一些吃的，她把吃的扔给了男人，接着告诉男人再往前走几公里会有新的牧民。男人没说什么，无奈的走了。小花也放心的回了房间。过了一会，小花听到门外的大黑狗在狂叫，原来是一头狼来到了她家的羊圈。小花正害怕的时候，刚才的男人又回来了。小花喊大黑来救她，但此时大黑和狼正在打架，大黑被狼咬伤了。男人拉着小花赶紧往房子里跑，小花直接被吓惨了。外面有狼，家里又多了一个陌生的男人。男人凶狠地看着小花，直接把小花吓得满身都是大汗。没想到男人只是淡定地去火炉里放牛粪取暖。小花看男人没有伤害她的意思，才放心了下来。大黑被狼咬伤了，小花赶紧去帮大黑包扎。男人说烧火的干牛粪快用完了，小花说外面有很多，但不敢出去拿。男人问小花家里有猎枪吗？小花说枪也在外面的铁柜子里。说完把钥匙扔给了男人，就在外面那个翻倒的车柜子里。男人赶紧起身去看，放枪的柜子已经被吹倒了。男人说他叫老王，他安慰小花不要害怕。说完，老王拿起小花的肉吃了起来。你个逼！你最好让他老实点，不然我就把他杀了。其实外面的狼也是来躲避暴风雪的。老王吃饱喝足，去他的包里拿出了一个面具戴了起来。他来到小花身边的时候，小花直接被老王的面具吓尿了。老王拿起菜刀打算出去拿外面的猎枪，老王害怕的慢慢的走了出来。他来到柜子这里，但柜子的门被压到了下面。老王直接用力的去抬柜子，好不容易抬起来了一点，狼朝着他冲了过来。老王戴着面具想把狼给吓走，但狼才不怕老王的面具，一步一步朝着老王走去。老王被吓得大声喊叫，小花赶紧拿起家里的一个水桶，往狼的方向扔了出去。狼听到响声，以为是食物跑了过去。小花趁机拉起老王就往房间里跑，还好有惊无险，老王得救了。狼一直在撞门，老王吓得赶紧去搬柜子堵门。这次可把他们吓惨了，小花被吓得哭着找爸爸。不要哭了，行了。老王看小花一直在哭，生气的拿着刀走了过去。小花害怕的也拿出了随身带的刀，原来老王是拿刀来割地上的毯子。小花每时每刻都在害怕老王对她图谋不轨。窗子被狼撞坏了，老王是想把窗子的洞堵起来，不然冷空气进来他们都要完蛋。老王把剩下的干牛粪都倒进了火炉里，狼一直在外面守着他们。老王问小花为什么只有他一个人在家，小花说父亲到集市卖羊去了。老王又问小花有男朋友吗？小花一句话也没有说。跟男人在草地上打过滚吗？老王说的话吓坏了小花，就连大黑都听不下去。小花骂老王是个糟老头子，坏得很。没想到惹毛了老王，他冲过来一脚踢飞了大黑，拉起小花就开始大骂。他说不被冻死也要被狼咬死，还不如跟小花做一对苦命鸳鸯。看小花没说话，老王才放开了他。到了晚上，天气预报说这样的气温要持续好几天，最低气温会到零下50度。得想法把干牛粪拿进来，要不然到不了天亮我们就会被冻僵了。我去还是你去？干牛粪已经烧完了，老王也不敢出去拿，他把小花家的柜子拿来劈成柴，直接扔去当柴烧。小花很生气，但又不敢说什么。大半夜的，外面的狼被饿得嗷嗷大叫，他们都被吓得不敢睡觉，柜子都被烧完了。老王打算把房子上的支架拆下来烧了，小花赶紧去阻止老王，他喊老王不能拆房子的支架，拆了支架房子很快就会倒塌。但老王说没有火，他们很快就会被冻死。说完就去继续拆房子。小花看没有办法了，她自己提着篮子打算出去拿干牛粪。你干啥呀？狼会把你撕成碎片。也许会，可是那个狼也会知道，有一个男人还不如女人。有个方法，可以血液沸腾，不会被冻死。那里有白酒，你去喝好了。不是，我是说，咱俩如果都脱光了，裹在被子里，相互的热量就可以了。哎呀，
比起让狼尿死，还不如我先把你扒光了。俩人都逮住了。老王就是老王，想法还挺好。